大家好啊，今天给大家来拍这套是山水花都布梯的3层啊。这是一进门的大客厅，一个东边的大客厅，东边户啊，2个南向的卧室。这是第一个南向的卧室，都有纱帘哈。2张1米的床，可以分开，也可以当一张大床。这个山水花都的位置非常的好啊，在那个大学的旁边。如果想租大学附近房子的，这套房子很好，而且它还带一个立式的空调。夏天的话，如果来度假的话也可以。这个离海边也不远。这个小区门口呢，还有一个家家悦超市，购物也比较方便。出行的话也比较方便，前后都有公交车站。从这个小区的后门出去呢，还有一个集市，就是说生活都是非常便利的。这是北向的厨房，单独有一个餐厅的位置，冰箱，然后是有天然气的哈，天然气入户。这是一个大2居室，这个房子挺大的。看一下整体的客厅是不是特别的大？东面，我这是下午来了哈，上午的话，这个东边户就是直的太阳就照进来，特别的好。这个是个布梯的3层，一整年租是6000块钱，6000块钱带空调，布梯的3层。而且是个大2居，这屋是一个1.8米乘2米的大床。这边做了衣柜，这个阳台特别的好哈，看下午了阳光还是这么的好。晾衣架，这个小区也是免费停车，然后它这个底下还给做了一些铁的那种架子，可以晾衣服。这个衣柜这么大呢？哦，这不像个衣帽间儿，单独的衣帽间儿，还不是个衣柜了。看可以挂多少衣服。我刚才以为是个衣柜，然后拉上的推拉门拉上就是一个衣柜，看不见里边哈。6000块钱一整年，有喜欢的小伙伴可以联系我。山水花都布梯的3层，还有卫生间没拍呢是吧？卫生间也好大呀，全自动的洗衣机，全明的户型，热水器。而且一个大立式空调的话，如果夏天的话肯定是没有问题啊，冬天取暖，夏天那个如果嫌热的话都够用。度假的话也是首选，6000块钱一整年，布梯的3层。有喜欢的小伙伴就联系我吧。